Hello，大家，欢迎大家再回来到我的频道。那我现在人呢，你们可能可以看到我，没错，其实我才刚刚从台湾回来吧，大概才10多天不到。然后现在为什么人又会在机场的原因，是因为我等下又要出国了，而这一次我会去新加坡。准确来讲，你们可能看平时我的 vlog 都是可能是跟家人啊，还是跟男朋友、跟朋友。那这一次是我一个人出国嘛，虽然说马来西亚跟新加坡很靠近，可是我还是很担心我自己会出什么差错，所以 wish me luck。我下机啦！我现在刚刚下机到了新加坡的机场，耶！我在走的，我要去搭 MRT 了，过后搭 MRT 去酒店。现在呢，天气其实也是很热，因为在室内，所以还好不会太热。跟你们讲一件事情，刚才我很笨，因为我刚刚去top up我的卡嘛，就是类似台湾的悠游卡，也是我们雷士他选购这样子的。那我放了新币50块进去，我还以为他可能会，我选的只是要top up20块，然后可是我放了50块进去，我就以为他可能会还回给我30块，结果他就直接用50块来top up了，然后我就傻眼，我这50新币没有了。然后我就赶快去柜台，然后说要去拿回那30块，就只是想要top up20而已。结果他讲不可以这样做，所以最后我就买了新的卡，然后他refund我，很笨啊。And it was all yellow. Oh, your skin. Oh yeah, your skin and bones turn to something beautiful. And you know, for you I need myself to ride. For you I need myself to ride. Try and laugh.
Is the weather determines them? Was there ever any wasted time to be? But is there somewhere? Is there somewhere? But is there somewhere that will keep you close to me? But is there somewhere? Is there somewhere? But is there somewhere that seems my sleep? Isn't there? That's all you want from me. 大家，今天是我来到新加坡的准确讲第2天，我就可以出来这一个公园走走。听说里面有一个很漂亮的网红点，可以去看看一下下。跟着我去走走吧。它就是公园。我听说它有一个很像类似圆圆的一个，我放在这里，它有一个圆圆的一个很漂亮一个地方，很多人在那里打卡，所以我现在应该可以慢慢走，然后过去找一下那个地方到底在哪里好的。应该是很短的，我觉得这个片段我应该不会录太长。我觉得我肚子有点饿，所以我应该走下，我应该去吃饭。我知道了，我们要去的地方是这个地方。它就是一个，我刚刚上网检查一下，他们说其实我要去那个树头，其实是那个树洞有点远，然后过后需要走有一段距离，然后过后现在从我的位置去的话，还需要560m，我觉得大家都从那个去的，所以我希望没有下雨，因为我突然想起我忘记拿雨伞，怎么办？我就奇怪，我就问我自己，我到底是不是走错路？因为我是路痴嘛，大家都知道我是路痴。我就奇怪，为什么一直跟着那个路牌走？越走着走，为什么会走到去大陆？它到底在哪里？然后我就很奇怪，然后我就去看，请问我现在人在哪里？我就去找，我去找。哎，等等，他说我人在这里，那个网红点就在这里，我就等一下。他告诉我就在隔壁而已。我只能讲，现实跟网上差距很大。这其实还是好看的，只是这个为什么位置只是为了那一个洞，然后大家去那个地方吧。现在我很热，我希望我可以找到出口，因为天色有点暗了，我好害怕。好漂亮啊，开灯了，有狗狗。有点像博物馆的感觉。为什么大家每次看到我的时候，我都是很狼狈，然后过后额头很多汗的时候 ？I don't know。我也想要自我管理一下形象。
最近是不是很流行这样子拍照？这样子吧，我看很多人都是这样子，有吗？有 feel 吗？好像没有。Ever since the first time you opened up my world, I just can't seem to close my eyes and sleep. I'm locked inside this daydream, don't need any saving. But I need you to wake me up. 好像找到出口了，我好像有印象，大家应该有印象吧？我刚刚应该是从这里走进去的，现在应该可以从这里走出来吧？拜托，我一定要走对路口，感恩。我走出来了，我看到了大陆了，没错，我就是刚从这里来的，我根本就是天才嘛，我也可以嘛。这是我今天的晚餐，很便宜耶，它这样子新币才15块这一大碗，然后过后还有附送其他的。If I said you would try to deny it was, guess I said about trying lie.